你们在玩射手的情况下，一般什么时候会选艾琳？如果是我的话，那肯定是在对面选了虞姬的情况下。这也没办法呀，毕竟克制效果太明显了。詹威真想切我，注意跟他拉扯。我们艾琳的机动性还是相当高的，可以边 A 边往后撤。收掉赵慧珍之后，不要着急再来搞这个虞姬。最后再收掉自己，不是他为什么会跟我一换一啊？我搞不懂。12分钟了，战绩1-3，打出这种战绩，我一般会评价为屎。但是往往从屎变成主 C， 只需要一波团战。小乔开大招了，离他远点，让队友先上。OK， 我们队友还是可以的。虞姬成功秒掉了猴子，张飞这个眩晕吼得很及时，先处理掉伤害最高的虞姬，再杀小乔，剩一个瑶。OK， 张飞想把他给放生，但是我不同意。赵怀真这英雄现在基本上没什么伤害啊，不用管他，边 A 边往后撤就可以了。这波团战说白了，其实也是队友成就了我。如果没有火舞的这波关键控制，我可能就被露娜给切了。五杀。我拿五杀了，我拿五杀了。拿了五杀之后的艾琳，那肯定已经发育起来了，现在再想切死我就已经很难了。如果对面没有秒掉我，就会被我给秒掉。就比如说这个小乔，有了狂暴的加持，艾琳的生存能力真的大大提升。注意看我这波，我1-3被他们打至残血，你们真以为此刻我要死了吗？那必定不可能，因为水晶他已经炸了。看完了不妨点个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